点抓我，轻点抓，可疼可疼了，它抓人可疼了。好，哎，等会儿，过了马路你再下来。等会儿过马路。好，你下去吧。没事，我们家也拴的，没事。你看小狗狗，你看人家拴。哎，你不许去惹事儿。我家这个惹事儿。我家这个怂。你看小狗狗。我家这个惹事儿。你咋还想过去呢？他是看那种凶狗，他就不过去；看那种乖狗，他可能会过去。哎呀，你赶紧尿行不行？这块地方风水宝地多好啊！哎，不得，你要去哪儿？你看你那德行。对，你就搁这尿也行。可以。尿吧。哎。你看你尿，你看他尿。尿完了，走，别动，有车啊！